这是我菜园里的茄子，又大了不少，赶紧给它修下叶子，再不修长出来的茄子就不好吃了。这天气随便移动就全是汗，要是有个空调就好了。这不，叶子兄弟的旧空调到了，破旧了点，能用就行，赶紧给它洗一下。由于山区地方偏远，叫人上门安装空调要200块。我想了想，还是自己动手装吧。动手这块，咱从来就没认怂过。里面搞好了，休息一下。小黑，阳光，哎，陈姐，你怎么来了？陈姐来，坐。哎，这桌子不错，新做的。是的，前几天刚刚做的。哦，对了，我有个东西要送给你，这是卡特的定妆散粉，用了这个之后会让你的妆容更精致。啊，真的吗？那我要赶紧去试试。把小管和大管连接好，接口一定要对齐，要做到用手就可以轻松拧到底。再用扳手轻拧，把这3个盖子打开，用5个的内六角打开小管1圈，用螺丝刀顶大管下面10到15秒，之后再把内六角螺丝全部打开，接上线就可以了。当然，我这是省钱的法子。最好是让专业的人来安装，抽下真空，效果会好很多。把进气滤网拆下来清洗一下。装了空调，那这个门就得装好，不然就要漏冷气了。完美。我要去看的最远的地方，和你手舞足蹈聊梦想，像从来没有失过望受过伤，还相信敢飞就有天空那样。我要在看的最远的地方。